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2025古装剧 TOB 时爆冷，肖战杨紫国色芳华，平反恋爱脑登顶；2025古装剧圈炸锅，杨紫凭牡丹经济学杀疯了，刘宇宁糙汉美学掀翻古偶套路。这届观众专挑反套路买单，家人们，2025古装剧圈简直杀疯了！灯塔最新发布的播放指数 TOB 时榜单直接炸出，圈杨紫主演的《国色芳华》以88.86的指数登顶，刘宇宁折腰凭狼狐 CP 杀到第4，杨洋凡人修仙传特效拉满雀之排第6，而周也主演的《锦月如歌》居然连前10都没进。这届观众的口味咋变这么快？咱们今天就来扒扒这榜单背后的新古装宇宙密码。1. 冠军国色芳华，杨紫凭牡丹经济学杀疯了，反恋爱脑台词成全王嘴替。要说今年古装剧最大的黑马，非杨紫主演的《国色芳华》莫属。这部剧直接把女性搞事业拍出了新高度，女主何为芳被丈夫一纸休书赶出家门，却反手靠培育牡丹搞起了大唐花卉经济，带着姐妹们开花坊、办花展，甚至惊动皇帝成了花界代言人。剧里那句先治脑子再谈感情的台词直接冲上抖音热榜，播放量破10亿。最绝的是这部剧的牡丹经济学剧组为了还原盛唐牡丹盛景，直接包下菏泽牡丹园，还和中科院合作培育出国色芳华同款牡丹，带动当地旅游业暴涨30%，连外交部都点名表扬，用剧集讲好中国故事。杨紫的演技更是被网友夸一个眼神吊打半个娱乐圈，比如她在剧中拒绝渣男复合时，严伟微挑带着3分冷笑：“你和县主决裂关我何事？离了我，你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。”这段戏直接让豆瓣评分飙到7.8分。2. 刘宇宁折腰，糙汉美学掀翻古偶套路，狼狐 CP 把权谋戏拍出了荷尔蒙。刘宇宁这次彻底颠覆了古偶男主形象。他在折腰里饰演的魏少，出场就是乱世军阀人，涉血洗敌军后浑身浴血，单手掐着女主脖子问：“乔家的女人是该跪着求我，还是躺着求我？”这段戏直接让抖音话题刘宇宁糙汉美学播放量破5亿，网友直呼这才是乱世枭雄该有的也。最绝的是刘宇宁对角色的层次感把控，前一秒还在战场上杀人如麻，后一秒却因为女主一句“这牡丹开得真好看”，偷偷让人在军营里种满牡丹。这种猛虎嗅蔷薇的反差感，直接让折腰的狼狐 CP 成了今年最上头的 CP， 连豆瓣网友都夸刘宇宁用眼神就能演戏，魏少的阴鸷、挣扎、心动全在他充血的眼球里。3. 杨洋凡人修仙传特效拉满雀之排第6，观众，我们要看修仙版甄嬛传。杨洋这次算是栽在特效内卷上了。凡人修仙传光特效预算就砸了2亿，什么颠倒五行震血煞魔尊的场面做得比电影还震撼，结果观众却吐槽特效是挺炸，但剧情像在看 PPT。比如韩立大战血煞魔尊那场戏，明明一招就能秒杀，却非要打满10分钟，谭木全是导演是不是充了会员想快进？更尴尬的是，杨洋的表演被批端着演修仙路上遇到危险，他永远是皱着眉头说我要变强，连哭戏都被网友截成表情包。杨洋的眼泪是不是充了氮气，半天掉不下来？反观同类型剧《藏海传》，肖战饰演的谋士藏海一边复仇一边搞权谋，表面效忠仇人，实则布局10年的反转剧情，直接让该剧集均播放量破5000万。4. 周也锦月如歌，魔改原著遭反噬，观众，你这是大女主剧还是恋爱脑教学片？周也这次算是栽在魔改上了。
原著女将星本是女主女扮男装复仇的大女主戏，结果剧里硬生生改成女主3天和男主亲5次的恋爱剧，第2集就有共浴擦身军营搂腰的戏份，谭木全是这尺度比晋江还野。最离谱的是，女主为了男主居然放弃复仇，对着仇人说只要你放过他，我什么都答应，直接让原著粉掀桌，这哪是大女主，分明是恋爱脑降智指南。更尴尬的是，周也的演技被批只会瞪眼，表达愤怒时皱着眉头瞪眼睛，伤心时嘴角下拉翻白眼，连导演都在采访里无奈承认，周也的情绪层次感确实需要加强。反观同档期的宴回时，陈都灵饰演的黑莲花复仇女王，光是用眼神就能演出表面温顺实则暗藏杀机的感觉，直接让该剧豆瓣评分飙到 6.8 分。2025古装剧新趋势，观众专挑反套路买单，古装加成爆款密码。从今年的榜单来看，观众的口味早就变了。以前靠流量明星加玛丽苏剧情就能躺赢的时代过去了，现在观众要看的是反套路，比如《国色芳华》里女主拒绝恋爱脑搞事业，《折腰》里男主用糙汉美学颠覆古偶套路，《藏海传》里权谋戏比宫斗剧还刺激。制作上，古装加成了新爆款密码，大凤打更人把探案和喜剧结合，白月泛星把仙侠和多巴胺美学结合，连国色芳华都玩起了古装加经济学。最绝的是漂白这部剧居然把犯罪悬疑和古装结合，郭京飞饰演的捕快靠验尸技术破获连环杀人案，直接让该剧集均播放量破6000万。这届观众不好骗了，真诚加创新才是古装剧的出路。从国色芳华的牡丹经济学到折腰的糙汉美学，2025年的古装剧市场正在告诉我们，观众早就不是给糖就吃的小孩了。那些靠魔改原著、堆砌流量的剧，只会被观众用脚投票，而真正用心做内容、敢打破套路的剧，才能成为下一个爆款。